我叫小贺，意外穿越到这个世界，却没想到看到了这样的画面。我们教主6大派圣女，我们已经抓到了5个，全部封住了穴位，等待教主发落。卑鄙小人，我们绝不屈服。这些正派圣女教主是想要打杀，还是双修？哦不，6修，全凭教主定夺。刚穿越到异世界就看到这样一幕，相信很多人是经受不住这样的考验的。但是我不是一般人，因为我是个矮人，只要遇到超过3个人的场面讲话，我就会紧张的说不出话来。教主看着这些圣女没有说话，是在想什么吗？作为下属，一定要思考教主内心所想。明白了，教主想要全都收下这些圣女，把这些圣女全部送到教主房间。教主的意思是由他来慢慢审。属下明白。快，教主快夸我。那个，说点啥说点啥。下降了，得做点什么呀？之前教主都是雄才大略，这次为何一言不发？往常我这样做，教主一定会好好夸奖。难道教主有其他的想法？哼，烈天真人，你是不是蠢？教主练的是天罡童子功，把这些圣女送给教主，那不是等于要教主破功？再说了，教主连我和欢宗都没吃到，便宜这些圣女，不如便宜我。这种话也是能说的吗？现在是我们圣门好不容易快要一统江湖的关键时刻，6大派掌门弟子被我们围困昆仑山，就要一举歼灭。这时候你想要教主破功，其心可诛。教主，我们总攻在即，属下建议把烈天抽筋扒皮，以儆效尤。臭娘们，就你还想惩治爷爷？没教主护着你们和欢宗，我早把你们弄死1万次了。还请教主明鉴。怎么办？这应该怎么处理？他们头上的数字开始往下掉了。做点什么？他们的数字到底意味着什么？想一想，遇到这种事情，我的领导是怎么做的？怎么办的？方案不错，但是有待优化，再出1版，调整一下细节，我再看看。明白，明白，一定马上改。啊！解决问题的关键是找到关键的问题，关键的问题你们找到了吗？散会。果然，我们还是不及教主看得长远，关键点在……教主这话什么意思？他是说我们没有把握住关键点。总算过关了，50积分系统生存任务，伪装者，30天不被看穿，成功就能带着功法回去。这玩意儿也太诡异了。又来了，没完了。这帮魔教教徒肯定想不到，我们是自愿被俘。我们早就知道，那位教主修炼的是天罡童子功。我之前在正派实验过，我就这么拉低胸口1寸。他们全都考核失败，唯一成功没有倒下的，只有天山派的师尊。他终究是魔教教主，定力远胜寻常。可我们也不是凡俗弟子，5大圣女同心，总有一战之胜。那就加油！哎呀，还是先回房间冷静一下。人来了，我们做准备。等等，这是……不要走，
这房间为何如此燥热？莫非是你们魔教下了什么不堪的药物？刚穿越异世界就遇到这种情况，这谁顶得住啊？宿主激活特殊任务——圣女的诱惑挑战，请在圣女的诱惑之下坚持住，坚持的越久，奖励越高。我叫小贺，是个死宅。我想了1万种穿越异世界的可能性，但是我从没想到会有这种可能性。我摔倒了，需要教主扶一下。我一个宅男2次元，什么时候见过这种场面？糟糕，身体完全动不了了。恭喜宿主成功拒绝圣女的诱惑，获得任务奖励 S 级功法先天魔气外放，开启圣女诱惑挑战计时赛，坚持时间越长，奖励越丰厚，加油哦！我什么时候抵挡成功了？没动就算抵挡成功，那我一直不动了。没想到他定力如此之强，不愧是魔教教主，面对我们的诱引都不为所动。那只有……请问师太，我们此去要吸引魔教教主。当年传闻你也是一代江湖圣女偶像，不少正道大侠纷纷拜倒在您的石榴裙下。如今武林危机，还请您传授指教。下毒，下毒？那可是魔教教主，什么毒能骗过他？这不是一般的毒，阴阳或与数十味名贵药材调制而成的补药，气血越旺盛，药性就越烈。他的天罡童子功，再配上这补药，别说是你们，就是世上任何雌性，在他面前都难以自持。想当年我也曾……现在我们的身体已经涂满了十全至刚至阳大补药，完美躲过了魔教的检查。只要接触到魔教教主，就有机会。别过来！恭喜宿主坚持挑战5分钟，再次获得奖励“王霸之气外放效果”。再坚持5分钟即可获得天罡童子功功法奖励及魔教众人际关系资料。5分钟也太长了吧！我看谁还敢说5分钟短的？你就不担心他们真的破了教主的先天童子功？哼，几个雏儿还想勾引教主，不就是壮阳药而已。他们所有的法子我都试过。怎么，教主不喜欢我们吗？不愧是魔教教主，看来我一个人无法打动他。姐妹们，还等什么？教主等着我们呢！心跳得好快，他们身上涂了什么？我叫小贺，是一个宅男，意外穿越到魔教教主的身体里面，现在正在被5位貌若天仙的圣女勾引。如果是正常的我，早就已经缴械投降，可是该死的系统要求我坚持下去，一旦失败，我就会被整个魔教追杀。冷静，绝不能崩盘，只能先震慑住这帮圣女了。先天魔气起！好强的魔气，不愧是魔教教主！妹子们，再上！求求你们，别再拖了！他流鼻血了，心动了，我们有机会。教主，我们说好的，每个月要和我比武，不是我打死你，就是你打死我。哎，你们在干嘛？哈哈哈哈哈！就你们几个还想勾引教主，采莲都没能勾引成功，你们也配？我们差一点点就成功了，你看他都流鼻血了。走，比武！流点血就算成功？那我每个月都被教主打吐血，教主也喜欢我喽。得救了，但是接下来，教主，请出招！
刚才这些圣女身上涂了什么东西？为什么我的气血一直翻涌不止？宿主获得奖励 S 级天罡童子功，罡气外放效果。我有这些虚拟效果有屁用啊！接下来要正面对决了呀！今天教主的状态的确不太对，体内气血到现在还在翻涌。他对着圣女气血翻涌很正常，可他体质百毒不侵，按理说应该早就平复下来才对。算了，先狐假虎威吧！天罡童子功，真气外放！教主平日比武从不轻易外放真气，今日为何如此？难道他想真的打死我？这里竟有杀气！教主修炼天罡童子功31年，平日只和兄弟们待在一起，彩莲都没能勾引到他，连这几个圣女也没拿下他。难道？教主今日好生奇怪，只有真气外放，竟毫无杀意。不知道这招能不能吓住这大块头？教主，你的爱意我不能接受，今日比试到此为止，以后也不来了，后会无期。什么玩意儿？莫名其妙。恭喜获得欺诈积分1000点。1000积分，这下能活命了。得找个没人的地，不能回住所，那全是发情圣女。身上怎么这么难受？系统能不能消除？花费100积分可执行清除，是否清除强效壮阳药？啊，壮阳药？我说咋热得慌？命令确认，正在处理。清除完成。检测到新损伤，丹田受损严重。受损的丹田什么意思？丹田被人刻意捣毁，穿越前已被残害。捣毁？怎么可能？也就是说，原主是被陷害死的。这里有绝世高手，想不到疯子高手。我叫小贺，一个社恐死宅，竟然传承了魔教教主。系统提示：前身有致命伤，害死他的人就在这群堂主里。这简直就是真人狼人杀呀！当务之急是对换积分增加底牌，否则再次被陷害就是死路一条。狼人杀第一要诀：减少独处。可魔教里没一个信得过的，除了那群涂了药的圣女。算了，这是为了活命，不是我想看。奇怪，他不是丹田尽毁吗？刚才和我持武教手时，那一瞬，分明是完整的先天童子功罡气。教主大人，把门打开，把里面的圣女重新绑起来，注意不要接触到她们的皮肤。他又回来了，这么快就调整过来了，不愧是魔教教主。不过，终究还是拜倒在我们的石榴裙下了。绑紧点，打死结。这下就安全了。他把我们当成盾牌了吗？好像是的。这下我可以好好调查一下整个魔教内部的情况，没有谁有可能害我了。宿主请稍等，正在查阅魔教教众资料。千阳教，青天大陆上的魔道教派，旗下共有6宗，每个宗门中都有一位宗主坐镇，分别是赏善宗烈天上人、伐恶宗炼魂、合欢宗采莲、尾草宗儒、妙音宗千羽、执法宗魔池武，6宗相互配合，攻卫魔教。其中6人实力均为先天级，乃江湖一线高手之列。而原教主贺无敌，乃是江湖中唯一一位混元级高手，独断武林。在贺无敌的带领下，魔教不断推进，正道节节败退，全部退守昆仑。3天以后，魔教即将对正道武林高手发起总攻。按照系统给的资料，
魔教这些人实力应该都差我身体原来的宿主和无敌一大截呀！而且现在是围攻正道武林的关键时刻，怎么会有人内部坑害魔教教主呢？是什么人可能会坑害魔教教主呢？那要杀你的人就比较多了。正道武林所有人都想除你而后快。哎，正道那些人要是打得过来，他们早就动手了，轮不到了。你们怎么解绑了？我不是吩咐手下把你们全都绑起来了哦，吗？绳子呀，我早就解绑了。这点小技巧，作为圣女孩是有的。对啊，如果魔教内部很多人难以信任，那面前这些圣女，其实反而能比面前这些魔教教众更为值得信任。那个，问一个问题。如果魔教之中有人想取代我的位置，你觉得最有可能的是哪位？等等，你是说你们魔教之中有人想要害你？怎么可能？混元级的高手一个人打3、4个先天级高手不在话下，而且魔教是在你的统领之下才茁壮发展的，他们害你不是自断后路吗？等等，不是没有可能。之前对决贺无敌一人打伤6大正道先天高手，现在正道武林哪怕是面对没有贺无敌的魔教，在这次围攻之下也极有可能覆灭，而且传闻之前的对决，贺无敌也受了伤。如果这次真的让魔教消灭正道修士，同时也让贺无敌恢复过来，那么最难受的人不是正道的人，因为他们反正都要被灭了。最难受的是魔教那些堂主，因为他们可能永无出头之日。就是这样，分析的有道理。继续。那如果此刻我们真的让贺无敌破功，魔教之中将没有人能压制这些堂主，所以我们不但不能让贺无敌破功，我们还需要帮助他找到内鬼，然后让他们内斗。可是目前有个小问题，我们当着魔教教主的面这样商量让他们内斗的事情，有点不太好吧？糟了，把他忘记了。没事啊，你们聊你们的，我吃点东西。有结果了和我说一下啊。恭喜宿主触发支线任务，联合圣女查内鬼，完成可获积分5000，解锁正道情报库权限。总之，事情的经过就是这样。我现在非常需要各位帮助我找出这个内鬼。真不愧是你们魔教啊，个个都心怀鬼胎，完全就是一盘散沙。哼，虽然不愿与你这魔头为伍，但若能揪出这个内鬼，对我们正道也是利大于弊。所以，各位圣女的决定是，我们应了。那请问接下来我们应该如何行动？如果那内鬼曾经害过你，见你现在安然无恙，绝不会坐以待毙，反而会立刻开始策划第2次动手。那就顺水推舟，对外散布贺无敌已彻底破功的消息。那内鬼知道，肯定会迫不及待行动，然后让贺无敌一个人待着，绝对能顺利引出对方。所以现在最关键的还是要……你们要干什么？教主，你放心，今日我们姐妹一定让你尽兴。等等，别这样，我们不是说好了吗？不能假戏真做啊！教主，别这么野蛮嘛，温柔点。老天啊，你为何要这样考验我？我是来自现代的正经死宅啊！配合点，外面有人在偷听。现在整个圣门上下都传遍了，这是到底是真是假？教主修炼的是天罡童子功，若真的大战了一夜，现在岂不是已经破功了？大战在即，教主怎能可能会如此不顾全大局？还有一种可能，便是教主即便不破功，也一样能吞得下这些正道圣女。难道你说的是？没错，正是那天罡童子功的最高心法——归元神功。一旦练成，便能返璞归真，回归本性，再也不会破功。甚至越是遵循本心之欲，不压抑自己，越能发挥出功法的威力。若真是那样，6大派再无一人是教主对手，
我圣门一统江湖便轻而易举。那谁去找教主求证此事？直接问神功进度，和打探教主隐私有什么区别？会被灭口的。哼，你们这群没用的男人，口口声声说为了圣门和教主，却连问句话都不敢。哼，我去问。彩莲，之前是我误会你了，果然是一心一意的为着圣门。那些可恶的正道圣女，居然抢在我前面和教主有了关系。我叫小贺，是个社恐的哀人，居然穿成了统领江湖的魔教教主。此刻我刚搬到别院，目的是让自己独处，给魔教里的内鬼制造动手机会。当然，我并不是真的只有一个人。快开始吧，再拖内鬼就要来了。还好有系统奖励，不然真不知道怎么办。持续触碰身体5秒以上，可解封任何穴道封印。那我开始了。太好了，穴位解开了。内鬼来了，准备。别慌，我有5个圣女保镖，区区内鬼，没什么好怕的。好像不是内鬼，这和欢宗妖女想勾引贺无敌，这下热闹了。教主，一日未见，你又更强壮了呢。有话说话，别动手。宿主激活特殊任务，魔女的诱惑挑战，失败惩罚，遭受致命伤害。教主，我平时就是这样说正事的呀。好难受，好想摸。那要这种招数，我们之前就试过了。贺无敌可不会这么简单就中招。彩莲，我觉得不太舒服，你还是先回去吧。教主身体不适吗？那奴家更不能离开了。我怎么动不了了？贺无敌怎么也不反抗，难道他就是喜欢这种被强迫的感觉？居然直接用功法来强的。彩莲，你这样不合规矩。教主，你现在特别冷，我是你的暖炉，只有抱紧我，你才能活命哦。对。好冷啊！我好像快要冻死了。我身上好热，我需要你。看到了吗？看到了吗？居然因为混术救下来，这技巧太绝了！之前比完全是小儿科啊！原来还可以这样。我在干什么？检测到宿主忍耐力下降，任务失败概率大幅增加，致命伤害惩罚将随时开启。嘴上说着不要，身体却很诚实呢。我有什么办法？我一个现代死宅，哪见过这种场面，根本控制不住自己啊！教主，你为什么不敢看我的眼睛？是不是怕自己会忍不住？我只是有点饿了，不然我们先去吃点东西吧。您不需要压抑自己的感受，您是魔教教主，这里的一切都是您的，包括我。等一下，彩莲，其实我喜欢的是那种清纯内向的姑娘，最好和我一样简单，没有任何经验，也绝对不会主动啊。教主此话当真？比真金白银还要真。其实我虽然主管和欢宗，但修炼的却是天地和御神功。压制欲望的时间越久，功力便会越强。彩莲，我们追求的是至高的王道霸业，怎能因贪图一时之快而轻易破功？这些欲念对我们来说都是最没有用的东西，绝对不会因为这种事情阻碍你的修炼进度。教主，没想到您居然如此关心我。您放心，
我一定会潜心修炼到最高境界，等神功大成，再带着最完美的自己来找您。我现在就回去练功。恭喜宿主在彩莲的诱惑下守住了自己，获得奖励：一、自动修复受损丹田，获得混元功法；二、奖励积分300点。你知不知道，为了说出这些违心的话，我舍弃了什么？哼，终于成功潜进来了。所谓魔教，也不过如此。师姐，今日我必会杀了那贺无敌，把你救出去。师姐，不要去，一定还有别的办法。正道，这是我自愿的。若牺牲我一人便能拯救大家，师姐无悔。师姐，你等着我，我一定会去带你回来的。师姐，我没有食言，你在2日内赶到了魔教，这件事除了先天级的我，还有谁能做到？正道，你果然来了，师姐等你好久了。放心，师姐，有我在，谁都别想动你分毫。就算是贺无敌，又有何惧？到时候，我就是整个正道的大英雄，当掌门，和师姐成亲，走上人生巅峰。没想到教主居然这么快就和那5位圣女双修了。毕竟咱们教主英俊潇洒，还练就了绝世功法，哪个女人能抵挡得住？不可能，贺无敌练的可是天罡童子功，怎么可能破功？那还怎么攻打我们？就算师姐美若天仙，贺无敌一定能忍得住，一定的。想必那些圣女以后要对我们教主死心塌地了。贺无敌，我对你太失望了，竟然一点诱惑都抵抗不住。师姐，是我来晚了，但我林正道对天发誓，这次一定会带你离开这魔窟。我叫小贺，是一个哀人漫宅男，意外穿越到了一个魔教教主的身体里。现在，我正在查看我获得的新奖励。恭喜宿主获得奖励，一次查验教众身份的机会。请问宿主是否现在开启查验？立刻开启！要是能直接把内鬼找出来，我就不用再提心吊胆了。查验开启中。采莲，合欢宗宗主，不是内鬼，最大的心愿就是吃了贺无敌。太好了，虽然采莲的主动让人招架不住，但看来他不会走偏，把我锁起来走强制爱的路线了。魔痴五，执事宗宗主，不是内鬼，5吃1个，最大的心愿就是打死教主，或者被教主打死。虽然他是清白的，但我以后还是离他远点吧。烈天上人，赏善宗宗主，不是内鬼，贺无敌忠诚的手下，绝对不会违抗贺无敌。唉，一旦把他想成大型犬而不是人类，我好像就知道该怎么和他沟通了。炼魂，伐恶宗宗主，不是内鬼，智囊型人物，觊觎教主之位很久了。千羽，密阴宗宗主，不是内鬼，成熟美丽，不在乎谁当教主，只想知道更多人的秘密。汝，鬼草宗宗主，不是内鬼，总想研究一下贺无敌的身体。所以这6个宗主全是清白的。也好也好，至少我面对他们的时候不用提心吊胆了。启禀教主，出征大典已经准备就绪，明天大家将在广场集合，听教主做围攻正道前的动员发言。什么？给谁发言？当然是教主您，亲自给我们全体魔教教徒做动员发言。所以，明天会有成千上万的人盯着我，等我说话。可我是个哀人啊，人一多我就大脑空白，浑身发抖，自动变哑。那大家肯定会一下子就发现我是假的了，完蛋了。没想到这么快就要举行出征仪式了。
我们的时间不多了。我们几个之前在门派里，正好也都是负责筹备这些仪式的。魔教的出征大典，想来也没什么不同。没错，这是一个让那个内鬼上钩的好机会。但关键还是要让贺无敌配合才行，否则我们连出席大典的机会都没有。贺无敌，关于明天的出征大典，你可有什么想法？这不是普通的出征大典，也可能是我命运的终点。没错，所以明日我们就一起成亲。好，明日就成亲。成亲？怎么，我们5个一起嫁？你还有什么不满意的？我传到这里来之前，连女孩子的手都没有拉过，可现在居然就要有老婆了吗？还是5个？等等，如果大典的时候顺便成亲，我就能躲在他们后面，这样我就不用自己面对那么多魔教教众了。贺无敌，你要是觉得这个办法不行，我喜欢这个办法，我愿意当你们的相公。那就这么定了。奇怪，贺无敌怎么会有这么赤诚的眼神？打坐了半天，终于冷静下来了。接下来就是找到贺无敌的寝殿，等到夜深人静就伺机动手。教主明日要在出征大典上依次性迎娶5位圣女当侍妾，快吩咐下去，把各处都重新布置，关键是要喜庆。侍妾要给贺无敌当侍妾，他这2人到底都经历了什么？事情怎么会走到这一步？贺无敌，你强占了我的师姐，还要用成亲这件事羞辱她，让她一辈子都和魔教绑在一起吗？你这个禽兽，我要跟你决一死战！那事情就这么定了。这次的出征大典，我们几个会以你侍妾的身份一同出席，帮你找出内鬼，渡过难关。多谢各位圣女，但我还有一事不解：出征大典上众目睽睽，如何确保内鬼一定会动手呢？自然是要给对方足够的暗示。意思就是你需要表现出重伤未愈的样子，之前没事不过是在强撑，最好还要演出精神状态很差、担忧不安的样子。不过，要你一个魔教教主在众人面前装出一副软弱无用的样子，可能有些难。实话实说，其实一想到明天的大典，我确实就紧张的浑身发抖。没错，就是你现在这个样子。没想到贺无敌不仅功法无敌，连演技也到了出神入化之境。他到底还有什么是不会的？没想到找出内鬼的关键竟然是自己。太好了，这次我一定能顺利完成任务。教主，我们来服侍您和几位圣女试穿喜服。好的。教主，我不要他们服侍，我要您帮我脱。我也要教主帮忙，我的衣服只有你有资格扒下来。人多口杂，要让其他人都相信我们是真的要成亲。真拿你们没办法。你们退下吧。看来这里就是贺无敌的房间了。贺无敌，你个禽兽！我现在就杀了你！贺无敌，今天不是你死，就是我亡！这谁呀？不像魔教的人。系统没说有刺客了，动不了了，救命啊！你帮贺无敌，你嫁他是因为爱上他了？那我们的过去都不算数了吗？胡说八道什么呢？这是我们的计划。所以大家是和贺无敌达成协议，演戏救内鬼。没错，这对正道最有利，所以我们才必须和他成亲，误导魔教其他人。没错没错，我和你师姐清清白白。太好了，我还以为你受委屈，想和他同归于尽。正道，没想到你为了我愿意做到这个地步。师姐，就算他不同意，
我也绝不再离开你半步。同意，同意，完全没意见。先天高手当保镖，这条大腿必须抱死。那你留下来抓内鬼。可他是个男的呀，一下子就会被人发现的。可以让他扮成你们之一，就能名正言顺待在我身边了。贺无敌，你要我扮女人？你是不是故意羞辱我？这方法好，我从没见过你穿女装，这样我们就能形影不离了。师姐真这么觉得？为了守护师姐，这点牺牲不算什么。好，我们穿。我们明明重伤了贺无敌，为何他现在一点事也没有？不仅如此，他的功力甚至好像还更进一步了，绝不可能。我们都清楚，那种情况下，就算是贺无敌也不可能全身而退。这其中一定有鬼。你的意思是，他已经受了重伤，但为了不被人发现，一直在假装？没错。若我们真的畏畏缩缩，就中了贺无敌的计。等到他彻底恢复，必会万分戒备，并大肆搜寻内鬼。一旦被抓住，你我都难逃一死。那还等什么？尽快找机会动手！这次一定要彻底杀死贺无敌。来，教主什么时候出来啊？是啊，我已经迫不及待要听教主的演讲了。我不怕，我不紧张，我可以。鸡汤都是骗人的，这种自我催眠根本一点用都没有啊！不过，虽然我知道自己是个 I 人，面对这种场面难免反应过度，但你们是不是也太放松了一点啊？还好感到不自在的不只有我一个。正道，你怎么了？师姐，这衣服累得慌，我不太适应。没关系，时间久了，你肯定就会喜欢上这种感觉的。师姐，你好像对我有什么误会。教主，大家已经集合完毕，就等您了。这是哪个门派的圣女？怎么人高马大的？原来咱们教主喜欢的是这种类型吗？知道了，大家准备出发吧。六大宗主到！各位，我们今日聚集在此，就是为了做最后的动员。明日围攻正派，必将大胜而归。想必大家也都知道了，我们教主仅靠一夜就征服了5大圣女，此等前无古人的壮举，必流芳百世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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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会不会太夸张了？这下我更紧张了啊！各位，教主来了，我们来听听教主有什么要说的吧。完了，轮到我了！天哪，为什么要我一个社恐的人经历这种酷刑啊？好可怕的眼神！我想回家。教主，您怎么了？我准备好，时候到了。哎，等等！教主，不用紧张，我没事。老会要干什么？这样才能显得我比较虚弱。其实是我太紧张了，必须抓点什么。你怎么也在抖？我也紧张，这是我第一次穿女装站这么多人面前，原来不止我一个人会这样，心里忽然踏实了许多。看到了吗？圣女现在还让教主搂着她说悄悄话呢。果然，就算是正道的圣女，也抵挡不了我们教主的魅力。之前圣女有这么壮吗？原来教主喜欢的是这种身材，难怪我一直诱惑不到她。各位，虽然我的功法已经突破，但目前根基不稳，加上之前被正道那些高手打伤，
也必须要好好调理。这明天还怎么攻打那些正道门派？围攻的日子是不是要改啊？没事的，继续说下去就好。只剩下最后几句词了。大家不用担心，我今晚会和几位圣女一起洞房，等到明天我就能恢复功力，届时依旧按照计划围攻正派，彻底统一正魔两道。可是这几位圣女真的会愿意帮助教主恢复功力，攻打他们的门派吗？我们现在都已是赫无敌的人了，反抗有什么意义呢？没错，结果都是一样的。看来这些圣女无论身心，都已经彻底被教主俘获了。教主威武啊！看来我们没有选择了，今晚必须动手，杀了赫无敌。明白。内鬼到底什么时候来啊？随时，所以我们必须提高警惕。师姐放心，有我在，没有任何人可以伤你分毫。师姐相信你。看来这个林正道真的很关心他这个师姐啊。不过这位圣女的小师弟确实让人很有安全感啊。贺无敌，你好像跟传闻中不太一样呀。没错，外界都说魔教教主心狠手辣，冷酷嗜杀，但你身上一点这种感觉也没有。哈哈，完了完了，我还以为自己隐藏得很好，我该怎么蒙混过去？死脑子快想啊！警告：圣女怀疑度高于60，宿主将受到恐怖惩罚。其实这都是因为功法。啊！我听闻天罡童子功极易走火入魔，稍有不慎就会影响心神。难道是因为这个原因？没错，正是如此。事到如今，我也不瞒大家了，我正是修炼时发生了意外，性格一下子回到了童年时期，我自己也控制不住。原来如此，应该是因为之前被内鬼所害受了伤，才会出现这种岔子。毕竟天罡童子功需要一直压抑欲望，这应该算是某种反噬吧。那一切就说得通了。怎么感觉我随便说了一个原因，大家就自动把原因和逻辑给圆上了？但幸好，危机总算是解除了。小心！天罡童子功，除了贺无敌，竟还有其他人把他修炼到这个境界。贺无敌，受死吧！怎么回事？内鬼不止一股。噬魂爪，果然是魔教的人。大家小心，这人不好对付。既然你们非要挡在贺无敌面前，那我就先送你们去地府吧。小心！哟，怎么还有第三个？先天宫。没错，所以你该知道自己敌不过我。怎么办？这三个好像都很厉害，大家今天不会一起死在这里吧？提醒：宿主可使用线有全部积分，爆出真气，是否使用？积分爆气会不会暴露更多？管不了那么多了，再不救与夺走他就完了。立刻救！好强的真气！难道贺无敌真的没有受伤，甚至还突破了之前的境界？中计了，我们快跑！哼，跑得倒快。师姐，你没事吧？
无碍，不用担心。得救了！吓死我了！教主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我们隔得老远就感受到您的真气了。事情就是这样。没想到教主竟然是假装受伤，目的就是为了引出内鬼。依照您的描述，这三人应该是一个正道、一个魔教和一个邪教之人。错，尸魂爪这种极度阴邪的功夫，我们魔教之中早就无人修炼了。教主，我听说有刺客，你有没有受伤？居然敢行刺教主，我要扒了他们的皮！千羽，你的意思是，那个用尸魂爪的不是魔教中人，所以我们魔教里面没有内鬼。据我所知，除了教主以外，其他会天罡童子宫的人早就被大内收编。先天宫、何氏魂爪也是如此。所以，一直以来想要杀我的是朝廷。不好了，出大事了！外面全是朝廷的军队，我们被包围了。什么？为何我们之前一点消息都没有收到？所以是朝廷也想对付魔教？那为何我们正道门派被围困之时，朝廷没有施以援手？因为朝廷不想掌握任何一方做大，他们的目的是消灭所有的门派高手，这样整个武林就彻底落入朝廷的掌控之中。恭喜宿主完成支线任务，触发条件：揭露内鬼假象，锁定幕后势力方向，获得积分奖励5000点，解锁正道情报库权限，同时恢复全部记忆。怎么回事？脑子里忽然窜进了好多画面，这是我被围攻时的记忆。你们是哪个门派的？竟然不知死活的跑来偷袭我！我们是谁你不需要知道，你只需记住，今日就是你和无敌的死期。痴人说梦，我已达混元级，就凭你们几个也想要我的命？和无敌，你不要太自以为是了。在场皆是先天级的高手，就算你是混元级，也照样抵挡不住。给我上！无敌，就怪你自己太过招摇，树大招风，一切都是你自找的。就这种程度吗？哼，那接下来该我了。无敌是这样死的，在受重伤的情况下，还能击退那么多刺客。混元级的贺无敌到底有多强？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没想到我们正道和魔教最大的敌人，竟然是朝廷。所以朝廷是因为上次没有杀死贺无敌，这次才会受刺激派出5万骑兵，非要弄死他不可。教主，我们现在怎么办？让我先想一想。完了，我就只是个冒牌货，根本没有贺无敌那么厉害的功法，连一个刺客我都打不过，要怎么解决那5万骑兵啊？教主，你到底是怎么想的？这事拖不得，你倒是给一句话呀！教主，无论发生什么，彩莲都会和您共进退的。都别说话了，没看见教主在思考吗？朝廷的目标其实是教主，但是他是混元级的高手，他现在完全可以跑的。是啊，虽然不能击杀5万骑兵，但自己脱身是一点问题也没有的。朝廷再多人，也绝对抓不到他的。但如果那样，5万骑兵必定会踏平魔教，我们所有人都会死。
所以教主是为了我们，才不顾性命留下的。你看，教主现在还在苦苦思索脱困的办法。教主，我们生是魔教的人，死是魔教的鬼，我们誓死与您共进退。教主，还有我们，绝不后退半步。虽然贺无敌是敌人，但这一刻，我好像明白了，为什么他能成为魔教教主，为什么有那么多人愿意追随他。不仅是因为他修炼到了混元级，更因为他是一个重情重义、有担当的人。怎么办？完蛋了！这次真的躲不过了，干脆大家一起跑吧，能活一个是一个啊！哎，我的腿怎么发软动不了？死腿，争点气，站起来啊！教主，朝廷的特使来了。特使？难道一切还有商量的余地？咱家见过魔教教主，教主可以叫我徐公公。这架势来者不善啊！咱家这次是来劝教主自裁的。什么？你们找死！教主如今神功大成，若真的让你统一了武林，哼，那以后岂不是更不会把朝廷放在眼里了？我没有这样说过，不要这样替我代言啊！哼，你说自裁就自裁啊？你把我们教主当傻子吗？真当魔教没人了？教主当然也可以拒绝，但那外面的5万铁骑即刻就会收到讯号，纵使你们高手如云，也抵不过千军万马。不消片刻，这魔教上下便会血流成河，一个活物也不剩下。那么大一个朝廷，居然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，真是让人恶心！为了维护自己的权势，无所不用其极，你们才是真正的邪魔歪道！公然辱骂朝廷，蔑视皇权，罪加一等。今日之事，无回转余地。废话连篇，想打架你爷爷我奉陪到底！看来各位都不怕死啊！那教主又是怎么想的呢？你也完全不在乎魔教这么多人的性命吗？他们这是在逼我自裁，可就连真正的贺无敌都不能带大家突围，何况是我这个冒牌货？也不能投降归顺朝廷，那样人设崩塌，系统第一时间就会把我抹杀掉。教主，您不会真的想牺牲自己吧？若您真的出了什么事，我们也绝不会够活的。没错，就算豁出这条命，也要跟他们血战到底。等等，我没说要牺牲自己啊，我还想好好活着的。可是现在不管怎么做，好像都是死路一条。可恶！难道我的人生就到此为止了吗？系统就不能给点提示吗？大家都冷静些，何必如此剑拔弩张呢？这件事儿其实没那么复杂，各位不妨问问自己，你们加入魔教是因为贺无敌吗？你们难道没有自己的目标和追求吗？不好，这家伙开始打心理战了。滚乖，你少在这里挑拨离间！我说错了吗？贺无敌若自裁，一切危机便不复存在。你们若成一时之勇，弄得血流成河，只是白白搭上性命罢了。完了，我竟然觉得他说的很有道理。各位，只要你们能劝教主自裁，我保证让你们封官进爵，从此以后得朝廷庇护，活得堂堂正正，无需再担惊受怕。你们这是干什么？打算集体叛教吗？哼，从始至终，我们的目标都是壮大魔教。如今能得朝廷庇护，既能壮大势力，又无需再躲躲藏藏和乐而不为，所以何来叛教一说？我也觉得
这是最好的办法。你疯了吗？身为正道之人，怎么说出这种话？我也同意。贺无敌死了，正道和魔教就都还能有生存空间。但若是硬刚下去，整个武林还不知道会死多少人。你们是不是忘了我还在旁边啊？和朝廷作对就是以卵击石。我还有娶老婆呢，这些都是朝廷迷惑我们的诡计，大家千万不要上当啊！我知道各位一时半刻也做不了决定，那我就再给你们1天的考虑时间。1天之后，我会准时来听你们的答案。他就这么走了？等等，就给我留了1天时间。大家为什么都用这种可怕的眼神盯着我？我叫小贺，是一个哀人漫宅男，意外穿越到了一个魔教教主的身体里，而现在大家正在我周围激烈的讨论，要不要让我自残？那徐公公说的话你们还真信？不过是为了分化我们使的阴招。侮辱教主就是侮辱我，侮辱整个魔教，这种事你们忍得了？我不行！魔教的人居然听朝廷安排，说出去要被人笑掉大牙，我丢不起这人。到时候魔教被夷为平地，命都没有了，还管丢不丢人？我不在乎谁当教主，但贺无敌死了，尸体得留给我。这魔教不是他一个人的，凭什么让大家陪他送死？没有这个道理。那个，我还在呢，你们完全不管我这个当事人的感受吗？朝廷此举是想要压制我们，若真随了他们的愿，以后各大门派岂不都会沦为提线木偶？我们正道中人，岂能为了自己苟活就让别人去死？哪怕这个人是贺无敌也不行。师姐，我支持你。我们现在真正的敌人根本就不是贺无敌。谢谢你们，我太感动了。你们别忘了，我们这次的目的本就是杀了魔教教主，现在这样不是正好吗？没错，武林归朝廷统治也没什么不好。难道真要对抗朝廷吗？那岂不是成了反贼？大家先冷静一点，我们一起想。没有其他办法了，请您立刻自裁，给大家一条生路。请教主立刻自裁，给我们一条生路。你身为教主，难道当真不在乎教众们的死活？如果是这样，你这个教主也没有必要再当了。大家敬仰你，服从你，愿意无条件挡在你前面，为你肝脑涂地。但如今明明有救下大部分人的方法，你当真要自己逃跑，把我们推上死路吗？你们这窝囊废！你们现在是在逼教主去死吗？既选择了跟随教主，就当万事以教主为先。怎么能说出让教主自裁这种狼心狗肺的话？那徐公公算什么玩意儿？我是皇帝身边的一条狗，真当我们怕了他？要我说，不如大家一起杀出去，前进皇宫抓那狗皇帝换命！教主，你得说句话呀！不能再拖了，到底怎么想？救命！不要再这样逼问我了，感觉不能呼吸了。我只是一个脆弱的现代爱人漫宅男而已啊。其实去皇宫绑架皇帝当人质，好像确实是目前最好的办法。外面5万铁骑守着，我们连魔教的门都走不出去。我们不行，但是教主可以啊！凭教主的实力，很轻松就能溜出去。到时溜入皇宫，无人之境。抓一个皇帝，还不是轻而易举？如果是真正的贺无敌，说不定可以。可我只是个冒牌货，怕是刚走出魔教大门，就会没命的。这个办法太冒险了，其实我也没有100%的把握。既如此，还请教主自裁吧。你就是巴不得教主早点死了，给你做研究示范。
请宿主及时解决当前危机，否则将面临死亡惩罚。都什么时候了，系统，你还要来插一脚？我什么都没有，我拿什么解决危机啊？宿主还有未使用奖励，可在规定范围内兑换各种所需物资。其实我还有一个更好的办法。什么办法？快说说看！灵魂，原来你之前说让我自裁都不是真心的。请教主传功于我。啊？炼魂，你这阴险小人，这才是你真正的目的吧？你是不是早就觊觎教主的修为了？现在这种情况，只有教主死了，才能彻底破局。这一点大家都心知肚明，所以要怎么死才最有价值，才是我们接下来要讨论的重点。只要教主把修为传给我，再在徐公公面前自裁，朝廷以为我们没有了反抗之力，便会彻底放下戒心。到时候我们便可暗中筹谋，时机一到，便为教主报仇。报仇一事怎能没有我？教主也把修为传我一些吧。我也参加，也分我一些修为。你们怎么能理直气壮地说出这种混账话？教主还没死呢，就开始商量着要分修为了，我的心都有点痛了。要是真正的贺无敌，该有多寒心啊！教主，既然你快死了，那就让彩莲帮您做最后一件事吧。彩莲，怎么连你也变了？你现在也想让我去死吗？教主，你天赋异禀，英俊威武，若不留下后代，那该是多大的遗憾啊！教主，彩莲自愿献身，替你留下这个后代。哼，都什么时候了，他怎么还惦记着我的身体？彩莲，谢谢你，但是……彩莲，你是不是有办法？教主，现在魔教上下根本不是一条心，大家都只顾自己利益，再继续拖下去，你的处境只会越来越危险。大家都是因为我的修为，那我干脆散掉全身修为，变成一个废人，这样朝廷是不是也会放过我了？我的教主啊，你什么时候变这么天真了？朝廷早就看我们这群武林中人不顺眼了，这次不过是找了个发作的由头，而且朝廷已经下了令要杀你，你不死就是打他们的脸。而且现在的你已经不单单只是贺无敌了。啊？什么意思？你是魔教教主，是人心所向，是把大家凝聚起来的旗帜。有你在，大家眼里就只有教主，不会有朝廷和皇帝。所以分析来分析去，我还是只能自裁呗。没错，所以这就是我给教主想的脱身之法。彩莲，你的脱身之法，难道是要把我送去投胎吗？想什么呢，教主？我的意思是假死。啊，彩莲说的的确是个好办法，可以在让我活下来的前提下，一举解决所有的问题和麻烦。谢谢你，彩莲，但是我拒绝。如果别人威胁你，就把武器放下，那么最终你得到的大概率也还是屠杀。可是教主，这已经是唯一的办法了呀。那就干脆报告我失踪好了。对，你就说教主留下了一句话，打算前往皇宫一命换一命，然后就消失无踪，找不到了。可是如果这样，徐公公还有整个朝廷都会穷追不放的针对你，到时候教主你也只能独自一人去面对所有的险境了。没关系，我已经做好了承担所有后果的觉悟，而且说不定我能搏出一线生机呢。
教主，真正的你终于回来了。彩莲，你这么说是什么意思？因为之前教主突然性情大变，所以我一直怀疑你是不是失忆，或者说是被人给替换了。某种意义上全猜对了呀。所以我提出假死的办法，其实也是一次试探。如果教主你确实是假的，你会怎么样？那就把假死变成真死。但还好教主你是真的，这下彩莲就安心了。还是在提醒我，一切都已经脱离掌控。既然已经决定，那我现在就去收拾包袱，悄悄下山。这种事不用教主亲自来，交给彩莲。我也不知道逃跑需要准备什么，专业的事交给专业的人来做也好。恭喜宿主获得了彩莲的真正信任，获得奖励隐匿气息，新主线拯救魔教。太好了，有了这个奖励，我就能安全离开。徐公公他们肯定找不到我。教主的礼仪，我终于摸到了。虽然不如自己亲手扒下来的珍贵，但总比没有的好。那么礼仪拿到了，接下来就是彩莲，你不知道我需要带哪些东西，还是我自己来更快一点？这样啊，那好吧。什么专业人士，分明是想趁机偷我的衣服。这个彩莲怎么彻底信任我后反而更主动了？教主，今日一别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再见到你。所以，我能不能亲一亲教主？只有这样，彩莲能安心送你离开。如果这是你的愿望，也不是不可以，只是亲一口而已，应该不要紧吧？那就主我来了。等等，彩莲，这里不行，那里也不可以啊！差一点就没守住啊！贺无敌，你也太慢了吧！各位，一日之期已到，赶快请教主出来自裁吧。等等，贺无敌人呢？他怎么不在？教主已经连夜下山，直奔皇宫而去。什么？这是教主留给你们的一句话，自己看吧。魔教少一人，就割皇帝一块肉。同时让5万骑兵立刻后退100里，否则立刻要皇帝狗命！快探查一下贺无敌是不是真的走了。是，到处都搜寻不到贺无敌的气息，他确实已经离开魔教。虽然皇宫内高手如云，但贺无敌也是混元级，万一真让他突破重重阻碍抓到陛下，我难辞其咎啊！快！你们几个先天高手，立刻快马加鞭返回皇宫保护皇上！你们是不是忘了，我们也都是先天级？想回皇宫，先过了我们这关。今日你们一旦离开魔教，我立刻就杀了徐公公。不相信就试试。糟糕，形势逆转，我们完全被这群魔教的人给牵制住了，得赶紧想个办法。哼，都说魔教中人阴险狡诈，防不胜防。今日看来果然如此，但你们是不是忘记了什么呀？你想说什么？立刻传信出去，让外面的5万骑兵围山。是。从这一刻开始，我要镇魔教连一只跳蚤也逃不出去。再派一队骑兵赶往皇宫，拦住贺无敌。告诉他，
若敢轻举妄动，魔教这边所有人都活不了。原来你是想拿我们当人质啊！好办法。徐公公，我现在有点欣赏你了。被当成人质还这么高兴，你们是疯了吧？你难道不知道吗？我们魔教的人本来就都是疯子。公公小心！别担心，我们只想提醒你客气一点，不然我们哪天心情不好就自杀了。到时候教主就没顾忌了，肯定会毫不犹豫的把你们全部杀光吧。你们之前不也是想让贺无敌自裁吗？那是我们魔教内部的事，但现在你要利用我们去威胁教主就范。我们什么时候同意你这么做了？我原以为下令为山，困住的是一群待宰的羔羊，可是没想到，其实是困住了一群残暴的老虎，还是一群随时准备拼命的疯老虎。对别人狠，对自己更狠。原来这才是这群魔教中人真正可怕的地方。这魔教周围果然地形复杂。贺无敌，接下来我们往哪边走？往左。妈呀，走了1个小时根本不休息，这谁能顶得住啊？我可是个从来不运动的宅男啊！我不能带上这些圣女，我该用什么办法甩掉他们呢？贺无敌，小心！这么明显的老虎气息你都感觉不到，你的伤到底有多严重？你现在的功法该不会连普通人都不如吧？这里是贺无敌的必经之路，在附近仔细搜寻，绝不能放弃一处。不好，是朝廷的军队，距离太近了，我们肯定会被发现的。这边没发现，一点活人气息都没有。该死，肯定是跑远了。继续追。怎么回事？他们没发现我们？是我用功法把大家的气息隐藏了，在受重伤的前提下，还能用功法把这么多人的气息同时隐藏住。贺无敌此人真是深不可测，是我刚才小瞧他了。是我想的太简单了，连一只老虎都打不过，真能在那戒备森严的皇宫里活下来吗？彩莲说，皇帝身边至少有数十位先天高手，就算加上这些圣女，也未必能赢。必须得拉更多队友一起才行。现在魔教已被军队团团围住了。那剩下高手最多的地方就是各大正道门派聚集的天山。我们已经在此守了1天1夜，为何魔教的人还没有攻上来？难不成是想故意拖延时间，让我们焦急慌乱，彻底丧失战斗力？来人，立刻下山去查探一番。是。你说会不会是那贺无敌改变主意，放弃围攻我们了？有可能，也许几位圣女已成功让那魔头破功，他现在已是废人一个。掌门，你怎么回来的这么快？山下聚集了5万朝廷的骑兵，还有朝廷官员，直接进了魔教总坛。什么？明明单靠他们魔教自己就能赢，却还要和朝廷勾结，派出5万骑兵，这是要彻底毒死我们的所有活路。天王我正派啊！徐掌门，醒醒啊，徐掌门！掌门不好了，魔教教主贺无敌只身一人带着几位圣女上山来了。什么？他这又是想干什么？难道是要拿圣女们当人质要挟我们吗？几位圣女都穿着红嫁衣，像是已经嫁给了贺无敌。看那贺无敌的样子，很可能是故意来挑衅示威的。他这是要在杀光我们之前，先彻底羞辱我们一番吗？世间怎么会有如此不要脸的人？掌门，来人啊！2位掌门都晕倒了。这就是被魔教围困住的所有正道门派，怎么办？我要不要打招呼？不行，太多人了，我要紧张的发不出声音了。
原来他就是魔教教主，他不说话，是不是在想怎么杀我们啊？你看他那副样子，满身都是止不住的杀气啊！怎么办？我等一着，我要跪了，撑住，好歹要维持住正派最后的尊严。华山弟子令胡红自愿加入魔教，请教主饶我一命。饶命！这个人是不是误会了什么？我是不是得解释一下呀？等一下，大家为什么全都这样盯着我？好可怕！我还是快走吧。令狐师兄，你先起来。其实贺无敌他这次是来……哼，你们这些圣女真是太心机了。当初竟然谁都没看出你们的真面目。令狐师兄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这是不争的事实，大家现在都清清楚楚看见了。你们俩都是掌门，好大的杀气！掌门要晕过去了，快醒醒！你们都先离开吧，我有话和这些掌门说。他们为什么不走？是我说的不够大声吗？啊，太难为我这个矮人了。那个，你们。他们为什么都这么害怕？我什么也没做。贺无敌，我们绝对不会束手就擒，大不了跟你拼了。等等，你们先冷静点儿。还有这些其他掌门是从哪里冒出来的？贺无敌，接招吧！完全不听我说话。各位掌门不要冲动，贺无敌他没有敌意的。没有敌意？你看看他这副表情，看看他身上的这股气息，这分明是想把我们一网打尽，除之而后快呀！哎，我吗？总之事情不是你们想的那样，先听我们解释。所以贺无敌这副样子，只是因为不习惯和陌生人说话。他现在重伤为愈，但朝廷对我们正我两边都虎视眈眈，所以希望我们和他一起对抗朝廷。哎，没错没错，总结的太好了！太好了，差点以为我华山派要没了。可为什么几位圣女都穿着嫁衣？这件事说来话长，但绝对不是你们想的那样。真的？当真没有收我的意思？绝对没有！没想到真相竟然是这样的，看来魔教内部也并不简单呐。既然事情已经解释清楚，各位掌门是否愿意与我一同潜入皇宫，并且在我身体彻底恢复之前，都与我一同行动？如果我们不愿意呢？贺教主，你凭什么觉得我们会和魔教合作？各位掌门，师姐别冲动。你看贺无敌这么冷静，他肯定早就想到了这个局面，不然他绝不会一个人孤身来见各位掌门。毕竟他现在还受着伤呢。完蛋了，我没想过他们会不同意啊。那接下来该怎么办？我当时到底为什么要来找这些正道门派？老子肯定是进水了。太紧张了，没控制住，居然自动激活了真气效果。我们同意合作。但在此事顺利了结之后，你需要保证魔教从此与我们正道门派互不侵犯。当然，就这么说定了。好可怕的笑容，这是赤裸裸的危险，一定是。我们真的要和贺无敌合作吗？他可是魔教教主。你刚才没发现吗？就算受了伤，他的真气依旧强大浑厚。没错，所以绝对不宜正面对抗。最好的办法是先假意与他同行，然后在路上找机会杀了他。只有这样，正道武林才能彻底恢复平静。那我们不能直接这样去京城。没错，城门口会有朝廷重兵盘查身份，而我们一大群人又太过显眼。站住！你们是哪里来的？绝对第一时间就会成为他们的重点关注对象，到时候要么被带走调查，成为重点关注对象，要么直接打起来，最后引来更多朝廷军队。有道理，看来得想点别的办法了。干脆大家分批进城，
这样就能降低对方的警戒心。或者等到夜深人静的时候，直接用轻功从暗处潜入。这2个办法都有一定风险，而且太浪费时间了。我记得以前玩过类似的游戏，一般这种时候都是用什么办法来着？我知道要怎么做了。越是这种害怕被人发现的时候，我们越是要张扬一点。这是什么意思？你们很快就知道了。所以贺无敌的办法就是让我们扮成商队一路前行。这种办法怎么可能有用？我们连前面小镇都不一定进得去。少爷，此去京城还有好长一段路，您可能要受些累了。少爷，吃水果。少爷，我帮您按摩。救命！这几个圣女是不是太入戏了一点儿？之前在魔教也是，他们真正的特长其实是 cosplay 吧？全速前进，不放过路上任何一个痕迹，必须给我拦住贺无敌！没有发现车辙痕迹，贺无敌一行应该已经走远了。没有发现有人经过的痕迹，贺无敌应该走了很久了。你说傻子？问你有没有看见一个男人带着一群女人经过？男人和女人啊，有的，但是早走了哩。什么？竟然又错过了！没想到贺无敌的速度如此之快，并且一路上都未留下任何痕迹，就算我们拼命加速，也还是追不上。公公，按照这个情况看，贺无敌的功法正在迅速恢复。等他到了皇宫，岂不就能恢复全盛状态？那陛下就危险了，绝对不可以！公公小心！不必搀扶，我能站稳。所有人立刻上马，放弃勘察，全速赶回皇宫。陛下莫怕，我来救您了。我们还要多久才能到皇宫啊？我们现在还在天山附近的小镇里，离皇宫还远着呢。虽然现在有了队友，但真等到了皇宫，到底该如何做呢？毕竟我只能释放一些外部真气，真打起来肯定会露馅啊。唉，先睡吧，至少和那些正道门派的人在一起，我的性命不会受到威胁。若想对付贺无敌，现在是最好的时机。没错，趁着他功法还未恢复，给他下毒，将他彻底掌控住。哈哈哈，好办法！这样我们想让他做什么，他就得做什么。那就用这对子母鸳鸯蚕如何？此蚕乃是天下第一奇虫，只要把子虫给人服下，就能利用母虫随意操控。若是不从，便会承受万重蚀骨之痛。若是不够，还有我这灼心散，只要吞下一颗，内脏便如烈火焚烧。那不如选我这迷目香，只要在房间点燃半个时辰，就能让人耳聋目瞎，宛如残废一般。贺无敌这次完蛋了，我们定要他生不如死。子母鸳鸯蚕不是一直在魔教手里吗？听说当年他们就是利用这个来控制正派人士的。我也听说过，当年甚至有很多正派的人都是死在了这东西上面。你们这些年轻人果然还是太天真呐！有些事情若是我们正道所为，定会被人辱骂唾弃。所以便需要找机会推给魔教，保全我们的名声。怎么会这样？所以说，那些关于魔教作恶的传闻里，可能有一半都是假的，是我们这些正道门派陷害的。这样看来，我们自诩名门正派，却还远不如那些魔教之人坦荡。确定要这么做吗？贺无敌，他对我们其实挺好的。事到如今，已经没有别的选择了。贺无敌始终是魔教教主，
是我们的敌人。如果不先动手，等这件事解决，贺无敌还是会调转矛头对付我们这些正道门派的。既然如此，那就立刻开始吧。连续坐了好几天马车，到现在还觉得头晕发抖、腿抽筋呢。贺无敌，我们来陪你用膳了。其实我不是很饿，不然还是你们吃吧，我在旁边看着就行。贺无敌，大家相处了这么久，你连我们做的饭都不愿吃吗？这顿饭是我们的和解饭，你把它吃了，就代表我们以后是真正的伙伴。你要是不愿意吃，就说明你还是很讨厌我们。你们别哭，我最害怕看女孩子哭了，我吃就是了。这菜我做了很久，你一定要全部吃光。终于全部吃完了，怎么会有这么多呀？既然你吃完了，我们就不打扰了。不好，连续晕了几天马车，胃里没东西还好，但现在吃了这么多，有点想……果然把刚才吃的东西全吐出来了。怎么吐出来的是这种颜色？啊，竟然还有虫子！这菜也太新鲜了吧！检测到多种毒物，包括天下第一奇毒子母鸳鸯蚕。宿主现在可用积分对其复制，请问是否立刻复制？你的意思是，刚刚我吃的饭菜里有毒？回答正确。特别是子母鸳鸯蚕，宿主若吞下子虫，便会受母虫拥有者驱使；但若是吞下母虫，便能驱使子虫，并且百毒不侵。原以为我和这些正道门派已经达成一致，成为了伙伴，可没想到他们还是把我当成仇敌，想要置我于死地。既然如此，那就复制。马上就要到京城了，今天大家一起好好吃一顿，预祝我们之后的行动顺利。没错，这不是简单的一顿饭，这更是代表我们正道和魔教冰释前嫌，成为真正的盟友。之后进宫必能顺利擒住皇帝，让他知道我们江湖中人并不是那么好拿捏的。他们刚刚说要干什么？哼，我用积分换来的子母虫已尽数融进了这些菜里，母虫在我体内，他们逃不掉。现在这些正道人士都受我掌控，再也不能在背后偷偷加害我了。之后潜入皇宫，也能保证和我一条心，一起对付皇帝，拯救被围困在山里的魔教众人。恶教主，你不需要动手，等着便是。区区10几个先天高手，交给我们足矣。放心，我绝对不动。贺无敌已经吞下子虫，如今已彻底成为我们正道的听话傀儡。让他往东，他就绝对不敢往西。到时候入宫，让他一人先解决那些先天高手，之后我们便能轻松坐收渔翁之利。贺无敌，你竟敢潜入皇宫刺伤皇帝！我们今日就替天行道，灭了你这魔头和整个魔教。是，都是我一人所为。一想到之后能解决贺无敌这个麻烦，内心就觉得非常畅快啊！一想到之后有这些正牌帮我完成任务，内心就觉得非常安心啊！说的有道理。那我们今天不醉不归。传闻魔教教主武功天下第一，可于万军之中取人首级，如今更是和正道武林合作，欲取朕性命。各位爱卿，此情此景，有何良策呀？臣以为，我们应该策反正道高手对付魔教，分化瓦解，而不是让他们联合在一起。荒谬！我等朝廷中人，堂堂正正，怎么能和江湖草莽混为一谈？臣以为魔教教主一众人定然是怕了朝廷，如今才迟迟不敢现身。我们只需固守皇宫，加强戒备，他们必不敢来犯。臣等附议。
饭桶，我让你们提建议保护朕的安全，不是来听你们说这些自欺欺人的话。不应该呀，按理说早该到了呀，怎么会一点动静都没有？魔教教主这样的武功一直没有出手，不会是都打起精神来？大家都知道魔教教主武功天下第一，都动脑子想一想，为什么一点风吹草动都没有？肯定是在暗中蛰伏，等待一个最佳时机，就是为了消磨我们的精神，让我们自己先崩溃了。各位务必打起12分的精神，绝对不能松懈。是。一天又一天，我已经半个月都没有合眼了，到底还来不来呀？这个时间把大家叫过来，是为了商量进入皇宫后的策略。我认为教主你武功高强，直接冲进皇宫，将大内高手斩杀。这样一来，然后我就可以直接控制母虫。这是让我直接去送人头！鲁莽！我们应该悄悄潜入皇宫，然后悄悄干掉大内高手，然后控制住皇帝，方能彻底改写我们武林的地位。皇宫内高手众多，要是他冲进去死了，我们岂不是也要跟着遭殃？这群老妖都想把我当键盘。这些人不会以为我被母虫控制住，这天下就是他们的了吧？想得倒是挺美。我只是一个矮人，别这么看着我呀。这样，我们一起潜伏进去。进去之后，我会把我的计划告诉大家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就走，打他们一个措手不及。等进去之后，我直接一手操控母虫，然后等他们两败俱伤，我就偷偷跑掉。本来今天还想给你们个机会，既然你们不仁，就别怪我不义了。你终于来了！谢天谢地，快点开始吧！熬了整整半个月了，打完这一仗，终于可以休息了。好久不见了，贺无敌！终于来了。我们已经等候多时了。怎么这么多人啊？还好我们人也不少。出来吧，各位！我操，后面的人呢？完蛋了，这群人就这么直接就跑了。你在说什么东西？来的时候说好一起上，曾经的海誓山盟，铜墙铁壁，兵强马壮。无命修也！死马当活马医了。天罡童子功，人气外放。不好，这是贺无敌的绝技，各位小心！你们撑住啊！好强的真气威压，大家稳住！哇，这个真气越来越酷炫了。我们一起上！贺无敌再强，也不能把我们全部杀光吧？不错，大家上！这群人终于出现了，想要做收渔翁之利，这么多高手吗？我们不会全军覆没吧？武林的人还不动手呀，我快坚持不住了。这个贺无敌怎么还不动啊？老夫的手臂快没有知觉了。这老秃驴怕也维持不住了吧？用我们现在的实力先上去，岂不是送死？不能动，一定不能动！别
休息了不行，不能这样僵持下去了。贺无敌，你不是天下第一吗？怎么现在不敢动手？不会是怕了吧？早打晚早说定，快点来吧。这是要开打了。你们这群人，天天眼睛长头顶上，看不起这个看不起那个的，你们牛个屁呀！你们这些朝廷鹰犬，也配对我们指手画脚？看不起你们怎么了？自甘堕落，毫无武林风骨。行，我们是朝廷鹰犬，起码我们没有当面一套被第一套吧？你们说谁当面一套被第一套的？老子问心无愧。你们这群人天天高喊着除魔味道的，怎么？这最大的魔就在眼前，你们怎么还合作上了呢？你们还算什么正道人士呀？阿弥陀佛。老秃驴，天天满口仁义道德的，老子最看不起的就是你！居然骂我老秃驴！既然大家都不想动手，不如坐下来聊聊。干嘛让一个矮人坐在中间呀？有没有人性啊？强行开口吗？真是要命了！阿弥陀佛，贺施主，你们有什么想说的吗？伸头也是一刀，缩头也是一刀，一口气说。那我就说了。我只有一个诉求，围住魔教的5万骑兵退出魔教地界，朝廷必须答应我不再对魔教有任何举动。这要求看似简单，可这是陛下的命令，若不答应，陛下的安危。我想家了，求求你了，快点答应吧。此事先须禀陛下，必须阻止贺无敌与陛下相见。若让此人面见陛下，只怕会危及陛下安危。陛下有令，单独召见贺无敌。贺无敌，我愿意去见陛下。本来就没啥实力，现在能不用暴力解决问题，太好了吧？请带路吧。是，终于走了。这么多人都看着我，我要紧张死了。终于要见到罪魁祸首了。矮人。你就是贺无敌，见到我为何不跪？这气势，我压得我无法呼吸了。我可是高自尊行的人，怎么可能下跪呢？倒是有几分骨气。检测到关键人物出现，发布最终任务，宿主需解决掉关键人物即可完成主线任务，拯救魔教。任务奖励：完成主线任务即可回到现代，否则将就地被抹杀。解决女帝，我连呼吸都困难。要是正派魔教教主在，恐怕一个眼神就能拿下他吧。
天罡童子功，真气外放！你居然一点武功都没有！我只是个空壳子啊！陛下，我本无意招惹朝廷，我只想一统武林而已。若陛下愿撤去围困魔教的5万骑兵，我和无敌在此立誓，从此不再打正派江湖的主意。贺教主，你的武功太高了，高到整个江湖武林都拿你没有任何办法。朕实在是寝食难安呀。朕可以撤兵，但唯一息事宁人的办法是你自废武功。那是我不想自废武功吗？那是我没有武功呀！我怎么废出我没有的东西吗？我叫小王，是一名宅女，意外穿越到了一个女帝身上。与此同时，我还觉醒了一个系统，系统要求我平定天下，否则就无法回到现实世界。可我只是个宅女啊，好多人啊，我其实一点也不习惯。当皇帝，我只想当我的宅女，我要回家。好在当皇帝，只要坐在椅子上点点头，也不用说话。陛下，关于江南水患的赈灾方案，户部已拟出3策。陛下圣明。陛下，北境蛮族又有异动，频频挑衅我朝边境，末将请旨增兵3万。谢陛下。其实我的内心慌得一匹，完全不知道这样对不对啊。正当我有条不紊地进行着攻略计划时，已收复西北3州，平定天下进度86%，检测到关键人物出现，发布最终任务：攻略魔教教主贺无敌。任务奖励：回到现代社会。任务惩罚：就地谋杀。什么？魔教教主？传说魔教教主武功独步武林，无敌于天下，只需要1招就可解决对手，没有人见过他使用第2招。现在和他面对面的我，该怎么办呀？在线等，挺急的。他怎么面无表情啊？难道我没引起他的注意吗？他的眼神好凶狠，气场好强，他不会要杀了我吧？我追的动漫还没完结，我还不想死啊！他瞥了我一眼，不会是发现我其实是草包了吧？无名修义，好尴尬呀！要不然这过火，这样坚持下去也不是个事儿啊！有打火机吗？我这破嘴在说什么呀？你说什么？你怎么知道打火机这个词？我应该不知道吧？你上前来！他叫我上前干嘛呀？不会是要拆穿我吧？早知道就不说打火机了。宫廷玉液酒180一杯，这酒怎么样？听我给你吹！你也是穿越的吗？也是。老乡见老乡，两眼泪，我10年，整整10年了，我终于等到另外一个穿越者了。你知道这10年我是怎么过的吗？虽然我才来1个多月，但我懂你。你不懂，这个破地方连辣椒都没有。我已经快10年没吃过火锅了，我想回家，我想吃火锅。我也想回家，
这个地方一点也不好。我穿越过来这具身体才16岁，一穿越过来就直接登基了。皇帝真的太辛苦了，天不亮就要上朝。我其实一点也不懂，只能硬着头皮点头。我一个内向的人穿越成魔教教主，我连手都不知道怎么摆，就有无数人要挑战我。这个世界什么都没有，没有辣椒，没有奶茶，没有网络。你知道吗？我穿越那天，海贼王还没完结呢。现在10年过去了，路飞当上海贼王了吗？我穿过来的时候，还在说预计2027年完结呢。我10年都还没完结吗？不过进击的巨人完结了，结局怎么样？你还是不知道比较好。我就知道会是这样。又是一整夜没合眼了，我想全家。你为什么一定要废掉我的武功呀？系统发布的终极任务是平定天下，如果玩不成就要抹杀我，我也不想呀。而你现在是天下最大的不安定因素，可我真的想回家呀。你说什么？你也有个系统？你这么说，难道你也……没错，这个系统非要我解决你，否则我不仅回不去现代，还要被就地抹杀。唉，如果我们2个只能活一个，就你活吧。你别这么说，肯定会有办法的。能有什么办法呀？这10年我真的受够了。你直接把我杀了，完成任务就回去吧。可是我硬撑了10年了，早就累了。你别有心理负担，万一我死了，就穿越回去了。唉，这系统非要我攻略你干嘛呀？啊！等一下，攻略有机会，我们还有最后一个机会，能彻底反转结局。你再重复一下你的攻略任务吧。攻略魔教教主贺无敌，成功则判定为达成平定天下的终极任务。你最重要的词就是攻略，而我最重要的词是解决。谁说攻略就是废掉我的武功，而解决就一定是要杀掉我？我看未必吧。原来如此，我知道了。我们要这样那样，然后再这样。这是什么意思？朕今天在此宣布，即日起，朕将与魔教教主和无敌成亲，魔教受朝廷招安，成为朕的直属司军。什么？要是他们成亲，那今后天下间就没有人能限制贺无敌了吗？魔教若成朝廷司军，贺无敌便可名正言顺一统江湖，我正道威仪。不能再等了，直接催动母虫吧，除掉贺无敌！我的肚子好痛！这母虫反噬，不对劲，这怎么像母虫在反过来控制我们呢？诸位，被蛊虫控制的滋味好受吗？不好，情况有变。算了，本是想借贺无敌之手削弱朝廷的兵力，更方便我掌控朝堂，没想到局势反成了这般。届时，女帝不过是我手中的傀儡罢了。现在的情况不能再等了。虎将，这黑气，我靠！
我控制不住自己了！别动，让贺无敌的人放下武器。贺无敌，你也不想你的未婚妻出什么事吧？徐公公，你终于露出真面目。不是吧，小王你怎么混成这样呀？一个人都不站在你这边。算了，我控制3个老东西来救你。这股邪气，你想干嘛？女帝还在我手里呢。徐公公，你真的以为这样就能困住我吗？哼！就是现在！贺无敌，你无耻！已经半个多月了，不知道教主那边怎么样了，会不会遇见什么危险了？不知道教主有没有把女帝打爆？各位大人，急报！围住我们的5万骑兵全都撤了！太好了，教主一定是搞定了朝廷的兵力，这下我们终于不用被困在这里了。还有一个消息，教主要和女帝成婚，皇宫已经开始布置婚事，京城都传遍了。什么？现在就等回归通道打开，我们就能回去了。先稳住，别露馅。OK 的。现在就等任务通道打开。你回现代第一件事要干嘛？我反对你们成亲！彩莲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不是答应过我会和我成亲吗？怎么说话不算数啊？这是红颜知己呀，艳福不浅啊。你这个逼，休想抢走我的教主！教主，你说过的。不是，我什么时候答应要和你成亲的？怎么现在开始讲？这里是哪里？